我什么都可以做，只要你帮我度过这3个月，成年后我归你。长期遭受校园暴力，被逼到绝路的他，遇到了初来乍到、够坏且够拽的你，他把你堵在门口，你挑起他的下巴，笑得恶劣。确定什么都能做？那舌吻会吗？少女瞪大眼睛看着面前顽劣的脸，耳边传来你教学的声音：第1步，走到我面前；第2步，捧着我的脸；第3步，吻我。你揽着女孩的腰肢，情绪翻涌。这一步很关键，要用心，我不说停就不能停。此时啪的一声，巴掌落下，女孩白皙的脸庞瞬间红肿。白小雪，你个狐狸精，敢抢寻哥哥的年级第一，想吸引他的注意力是吧？还敢挣扎？我警告你，离我的寻哥哥远一点，要不然我让你连高考都参加不了。身上的拳打脚踢还在继续，白小雪疼痛的蜷缩在冰冷的地面上，这不是第一次了。白小雪始终一声不吭，等待这些人发泄完为止。经验告诉反抗只会换来更狠的暴力。这次孟蕊并没有善罢甘休，神情逐渐阴狠，你还挺能忍的。红色指甲抬起白小雪的脸，成绩又好又比她漂亮，还是江巡每天嘴里提到最多的一个女生。指尖深深陷入白小雪的脸颊里，剧痛使她睁开了眼睛，正对上孟蕊嚣张跋扈的面容，这样的表情才对。成绩再好有什么用？走到社会上还不是给我家打工？像你这样的贱民就该一辈子待在泥里。孟蕊按住白小雪的后脑勺，按在地面上，把她衣服扒了，拍几张照散出去，到时候乞丐都不会再看这个烂货。听到这话，白小雪麻木的表情才浮现一丝惊恐。不要，放开我，救救我！谁能救救我？巷子很深，没人能听见少女的求救声。白小雪捂住身前的衣服，拼命用脚蹬着地面，去躲那2双恶心的手，却被人拽住头发拖回去。你还跑？让你跑！再敢跑，我弄死你！一脚接着一脚的踹在她的身上。孟蕊将手里的奶茶打开，从白小雪头上浇下去。乖乖拍照不就好了？还想跑去告老师啊？学校的教学楼都是我爸捐的，就算你去告校长都没用。他弯下腰抓住白小雪的头发，白小雪被迫抬起头，布满血丝的双目来不及藏起来的恨意和隐忍暴露无语。孟蕊有些惊讶，哼，你还想打回来吗？啧，可怎么办呢？你没那个本事啊！其他2个男生也跟着嗤笑起来，不自量力还敢动我，没挨够打是吧？孟蕊看了眼昂贵的腕表，快上课了，寻哥哥，这节课要来给我们讲题呢，赶紧拍完照片回去上课。就在男生要把白小雪的上衣掀开时，不远处传来一声不轻不重的咳嗽声。有没有人啊？这一声咳嗽显得尤为突兀，3个人不由得停下动作，循着声音看去，巷子里的光线太暗，只见你一身黑色鞋靠在墙边，咬着的烟明明灭灭。孟蕊的狗腿子之一刘耀杰开口：“别多管闲事啊，跟你没啥关系。”一边玩去，你斜倚在墙边，单手夹着烟，说了句我报警了。刘耀杰舔了下牙齿：“你小子特么找死啊！”你直起身体，不咸不淡道：“还有1分钟，警察就到，倒计时60秒。”学校响了最后一遍上课铃，孟蕊一脸不痛快：“今天先放他一马，反正下次有的是机会。”临走前扫一眼你，又低头冷眼看着白小雪：“这次算你走运，下次就没那么简单了。”白小雪扶着墙壁缓缓站起来，将身上脏兮兮的校服抚平，系上被扯开的纽扣。本想说声谢谢你，嘴里咬着烟，双手插兜从他身边经过，却没有半点停顿。察觉到他悄悄打量的目光，你突然低头看向他，被打傻了，连句谢谢都不会。白小雪嘴唇嗫如了声谢，还没说完，你弯腰，脸颊蓦地逼近他，嘴上光谢有什么用？不给别人点甜头，下次谁还会帮你？陡然凑近的脸让他接连后退，你一手撑在墙上，低头看着蜷缩在墙角里瑟瑟发抖的他，说话哑巴了，打他骂他都不说话，拍照了才知道喊救命，你就想看看这人有多怂。白小雪靠在冰冷的墙面，退无可退，在你还要贴过来时，双手猛地推开你，直接趁机跑了。你被猝不及防背个趔趄，看着那人落荒而逃的身影吃了声，这点出息。此时教室里江巡刚刚讲完最后一题，响起的鼓掌声掩盖了敲门声以及那声低落的报告。讲台上的江巡离门近，最先听见老师外边有人敲门，班主任眉头紧皱地说了声进。白小雪轻轻推开教室门，顿时所有人的视线落在她身上。班主任顿时没好气的怒道：“白小雪，这都过去半节课了才回来，还有3个月就高考了，多点心思用在学习上，才是改变你这种家庭命运的唯一机会。你怎么一点都不伤心呢？”白小雪低着头，黑发垂在脸侧，遮住了脸上的红肿，手臂上一块一块的青紫却挡不住。班主任目光微闪，迅速移开视线，对她身上的伤熟视无睹，还杵在那干什么？赶紧回到座位上啊！白小雪默不作声的往座位走。江巡有些迟疑的问了句：“白小雪同学，你没事吧？”白小雪的脊背僵了下，稍稍抬头，正对上了座位上孟蕊意味不明的眼神，而刘耀杰同样也在台下盯着他，眼神得意洋洋，充满挑衅。他迅速低下头回到座位，同桌看他有些湿的头发还粘在了一起，本想抽出纸巾帮他擦擦，却被孟蕊抛来的笔帽砸了个正着。孟蕊撑着下巴看他，眼神阴冷，吓得同桌瞬间缩回了手。台上班主任正在发话，最后一题全年级只有江巡同学做出来了，谢谢江巡同学这次来帮我们2班讲题，让我们再次把掌声给江巡同学。江巡等掌声停下来，开口道：“他解题方法比我更简单。”说完，他目光落在角落里低头的白小雪身上，而此时的班主任自然也是知道的，因为2个班的数学都是他教的，而让江巡讲题，只因为江巡是江家少爷，让江巡单独讲题是让他风光的。白小雪，你解出来了，怎么不吭声啊？此时白小雪抬起来对上班主任的视线，班主任直接错开视线，话音未落，只听见一阵敲门声响起，是校长。班主任马上走下台，殷勤的询问：“校长，你有事？”看到江巡也在，讲题呢，我是不是打扰你们了？没有，已经讲完了。班主任连忙说，然后看向江巡：“江巡同学，你先回1班教室吧。”江巡拿着试卷走出教室，和身后的你擦肩而过时，他闻到你身上的烟草味，微微皱眉，不是什么好学生。校长
长走到讲台上说道：“现在班里要转来一位新同学，大家要互相帮助，让我们欢迎新同学。”听到这话，班主任也有点懵。一般学生不会轻易在距离高考只剩下3个月的时候转学，除非他不一般。班主任不由得看向进来的你，你单手插在兜里，懒洋洋地走进来，拨弄了2下额前凌乱的发丝，露出的脸让整个班级的学生都不自觉屏住了呼吸。好野的一张脸，连气质都透着一股子野性不驯。班里的女生都捧着脸犯花痴，即便是疯狂迷恋江巡的孟蕊，此刻的心跳都好似漏了一拍。不过这人有点眼熟，隔了一条过道的刘耀杰认出来，蕊姐，这不就是那个在巷子里多管闲事那男的吗？孟蕊看着你一身名牌，怎么看都不像会和穷鬼白小雪扯上关系。讲台上校长的话刚落，班主任就马上附和着校长的话，那大家一起欢迎一下新同学。底下响起掌声。那新同学坐下自我介绍一下吧。你略微抬眸，姿态轻慢地吐出2个字：边阳。随后你问了句：我坐哪？班主任环顾四周，陈请你搬到最后一排去，让新同学坐你的位置。说完留意校长的神情，只见校长轻轻点头，班主任松了口气。校长还挺关注这个转校生的。你突然看到最后一排的女孩，眼神里露出些许兴致，朝最后一排走去。不用，那不是有空位吗？我就坐在那儿。你懒洋洋地经过白小雪身边，不由得多看了她2眼，不经意间露出的脖梗白的晃人眼睛，更衬得脸颊上那片伤痕格外厚。随后你坐到座位上，玩味的视线时不时扫过前排的女孩。校长满意的点了点头，那就不打扰你们上课，我先回去了。校长您慢走。班主任把人送到门口，才回来继续上课，让课代表发下去新的卷子。今天这套卷子用2节课的时间做完，都不许抄袭，打铃之后就收卷子。等卷子传到白小雪手上后，还剩下1张是传给你。她往后传的时候，不经意间抬头，正好和你四目相对。她快速收回眼神，把试卷放你桌子上，心想你应该是认出她来了，随后迅速转过身，开始埋头写卷子。班主任转了一圈，然后走到你身边，弯下腰轻声说道：边阳，你刚转过来，可能还不适应这里的学习氛围，这套卷子可以先不做，等适应2天再说。你靠在椅背上略微挑眉，那就谢谢老师体谅了。说完就趴在桌上睡觉。而坐在正中央的孟蕊始终留意着你和白小雪。恰逢班主任出去接电话，他转身骤然把笔狠狠砸向了角落的白小雪身上。他没有抬头，似乎知道是谁。白小雪深深地吐了口气，抽出1张草稿纸，开始誊抄试卷上的答案，然后传到孟蕊手中。快到收卷子时，白小雪划掉自己卷子上2个选择题的正确答案，交了上去。课间的时候，外面有人敲了敲门，是江巡。江巡说话的声音传来：白小雪同学，英语老师让你午休的时候去办公室拿卷子。白小雪飞快地应了声，便低下头。江巡刚想问问他身上的伤怎么回事，只见孟蕊扑了过来。孟蕊抱住他的手臂撒娇：晚上放学我们对一下数学答案好不好？江巡却看向白小雪：要不白小雪同学也一起吧，你的数学好，我们正好可以一起探讨一下。一瞬间孟蕊脸上的表情略显扭曲。等到午饭期间，班里的同学都去了食堂，白小雪却被孟蕊和他的2个小弟堵住，对方气势汹汹，而教室里也只剩下他们几人，还有趴在桌子上睡觉的你。孟蕊双臂抱胸：白小雪，刚才你是不是很想答应荀哥哥？是不是还想说我欺负你了？白小雪垂着头颅，手里攥紧一支笔，声音很低：我没有。孟蕊的手提起他的衣服领口：你放屁我都看见了，再让我看见你跟荀哥哥说一句话，我抽死你！距离高考只有3个月了，万一这3个月期间你出了什么意外的话，那就可惜了这么聪明的脑子。白小雪垂在身侧的手攥得发青，眼神惊恐，面容森白，因为在此之前班里就有个女孩莫名从台阶摔得头破血流而退学养病。就在这时，桌子忽然传来哐当一声巨响，你懒洋洋地直起身，满脸都是被吵醒的厌烦。好好的人不当，非得搁这当苍蝇。刚才孟蕊没把一直睡觉的你当回事，这时他望向你，还想英雄救美啊？看你是新来的，巷子里的事就算了，顺便提醒提醒你，这清远高中姓孟，要想在这里安稳度日，那就少管闲事懂不懂？你似笑非笑，毫不收敛的乖张，一下子就把孟蕊惹恼了。而他身边的小弟见状，就打算上来给你教训。刘耀杰一拳打上来，你抬手就把他的手腕转了90度。饭桶想从后边偷袭，也被你一脚踹。你站起身，从桌子上拿起一支笔，把人抵在桌上，签字笔从他眼睛上径直落下去。饭桶吓得大叫一声，一只细白消瘦的手附在你手腕上。白小雪急声喊道：等下，在学校打架会被开除，也就没办法参加高考了。为了这种人不值得。你挺烦这种软了吧唧的性格，虽然也没打算真刺下去，关你屁事，手给老子拿开！你先松手，我就拿开。你看着他想笑，你脑子学习学傻了吧？他们欺负你，老子这是在帮你。随后松开饭桶的脖子，刘耀杰捂着手腕小声嘀咕：蕊姐，刚才课间我去问了下我爸，这人是校长安排进来的，家里有底细，反正他准备出国，咱们就忍忍算了。孟蕊不甘心地看了眼边阳是吧？你厉害，我记住你了。孟蕊走之前狠狠瞪了眼白小雪，白小雪好久才平复内心的慌乱，转身要跟你道谢时，身后已经空无一人。下午白小雪去办公室拿卷子，正好在走廊里看见了你，却看见班主任正站在你面前和蔼可亲的样子。边阳，你记得尽快把资料填好交上来，这边学校会帮你办理出国流程。说完，班主任自讨没趣的离开了。晚自习快结束的时候，孟蕊拿着手机对白小雪晃了晃，眼神似笑非笑的。白小雪低头看手机屏幕上的信息，巷子里等你。晚自习结束后，你在校门口伸手拦了辆出租车，扬长而去。夏天的雨说来就来，雨势越来越大，白小雪口袋里的手机不停地震动，此刻却成了催命符。
看了眼你离开的地方，于是下定了决心朝雨中跑去。而你刚从浴室出来，就听到轻轻的敲门声。你打开门，就看到外面落汤鸡一样的女孩，愣了下，然后压着不耐烦说：“你怎么知道我住这的？在办公室拿卷子时看到了你的资料，上面有你的地址。”你的耐心耗完，正准备把门给关上，白小雪的手忽然按在门框上。你能不能帮帮我？只要你帮我度过这3个月就好。你听到这话，双臂抱胸。此时你想起了第一次见他的样子，他太能忍了。这样的人如果不是太蠢，就是对自己太狠。你好奇的想知道他到底属于哪一类，随后陡然凑近他。可是我想要的不只是这些，你就不怕我对你做点什么？你语气玩味，生活上的需求你能解决，那生理上的呢？孤男寡女，房门一关，那时候后悔可来不及。你以为这话能把他吓跑？他嗓音微微颤抖，我下个月15号成年，如果你想的话，你打断他接下来的话。可你找错买家了，老子最烦的就是你这种软骨头。白小雪一脸难堪，却依旧和你对视。这不是你要求的吗？我满足了你的要求，对你而言就相当于没有损失。不是我说你长得一般，想得倒挺美，老子怎么没损失？老子不白白便宜你。说完，你啪的一声把门关上。白小雪的手指抵在门缝里，迅速红肿起来。你手不要了，求求你帮帮我，等高考结束了，我也绝不会打扰你。你没搭理他，转身走进房间，拿着医药箱，准备拿出药给他上药。站这么远是什么意思？是等着老子跪在你面前给你上药啊？白小雪捏了捏衣服，摇头解释：我身上湿了，怕弄脏你这么好的沙发。废话怎么这么多？还不赶快过来！手肿成猪蹄子，我看你还怎么写卷子。白小雪往前站近了点，她身上几乎全湿了。你喉结滚动，不加遮掩的扫视着她。白小雪只觉得自己像是被盯紧了猎物，就你这连一点肉都没有的手，是怎么敢去挡门的？当时没想这么多，怕你关上门之后我就没机会了。白小雪低低的说，静静的看你涂药。那你是猜错了，关不关门你都没机会，把你放进来，纯粹是我人品好。你站起身，药上完了，我的责任也履行完了。出了这个门，你怎么样都跟我没关系。记得走之前把门带上。你起身洗完手上残留的药膏就去了书房，房门砰的一声关上，把它隔绝开。白小雪耷拉着脑袋，看了眼涂满药膏的手，又看了书房，你还是不肯帮他。孟蕊不会放过他的。书房里，你正低头填写着出国资料，外边时不时传来的窸窸窣窣的动静。你有些疑惑，这人在你家干什么呢？等你出来后，就看见地面一尘不染，包括那些沉重的健身器材都放得规规整整。而白小雪正提着水桶从卫生间出来，额头上布满细汗。你走到他跟前，把桶抢过来，涂完药就拎着桶。你脑子怎么想的？手不想要就去医院截掉。我没事，可以做这些的，我也绝不会赖上你。白小雪摆手，她只是想证明自己能干活，我都说没用，我对你这种乳臭未干的小丫头压根没兴趣。你赶紧离开这里，我有的。白小雪忽然开口，就见她咬着发白的唇，手落在裙摆的拉链上。你没有说话，却明显感觉她的身体在发抖，脸红的都冒烟了。即便这样，她动作依旧没停，衬得肋骨更添了几分青涩。你盯着面前的女孩，呼吸微乱，你艰难地挪开视线，拿起一件外套扔在她身上。就你这点资本，你还好意思让人参观？这明显是发育不良，隔着虚假宣传的。白小雪面红耳赤的抬头，不知道是不是错觉，背过身躯的你耳尖似乎泛起了红。你不动声色地低头看了眼，不耐烦地道：赶紧给我把衣服穿好，搞得好像老子在逼良为娼一样。白小雪知道她这是被嫌弃了，默不作声地穿好校服，直到背后没了穿衣服的声音，你才转身把水桶拎回了卫生间。白小雪脸颊潮红，头一次做这种事还被嫌弃了。她不断地用力捏紧衣角，我干活很利索，房间收拾的哪里不满意？你跟我提，下次我能做得更好。你没有回应，白小雪便挪动步子朝里面看了一眼，只见你一只手撑着洗漱台，一只手捂着胃，唇角发白。你没事吧？关你屁事，让你走，你怎么还不走？啰啰嗦嗦的烦死了。白小雪一天就习惯你说话的风格，尝试性的伸出手搀扶你的胳膊，我先扶你去客厅休息一会好不好？你声音冷硬又别扭。行吧，给你个表现的机会，扶我过去。白小雪松了口气，熟练的把你一只手臂架在肩膀上，另一只手去扶你的腰，温软的触感让你脊背一绞，你喉结滚了滚。你是不是占我便宜呢？往我腰上摸。白小雪马上缩手，结结巴巴的解释，对不起，我奶奶没办法站着，我一直都是这么扶她的。你下意识的就想笑，谅她有贼心也没贼胆。再说就她那身高，扶不扶的有什么区别？你独自走出卫生间，打开一盒药，往嘴里塞了2颗。白小雪马上递过来水杯，看着你喝下药后，她跑到门口穿上鞋就走了。你坐在沙发上，看到了她的书包，这人丢3落4，就这脑子还高考呢。药效上来了，你眯了一会，没过多久就传来了敲门声。你有些烦闷的起身去开门，却看到了站在门口气喘吁吁的女孩，她身上狼狈又湿漉漉的，脱掉鞋子拎着菜往里面走。你晚上是不是没吃饭才会胃痛？我去买了点菜。你下意识的侧身让开了路，看她拎着菜进了厨房。白小雪熟练的把菜拿出来，一条小鲤鱼，几颗小青菜和2个番茄，还有几个鸡蛋。她把掏空内脏的鱼放在盆里泡着，死了的鱼尾巴还在剧烈扑腾。白小雪看着扑腾的鱼，一瞬间好像在看自己压下眼底的酸涩，正准备洗菜，就看见你双臂抱胸靠在墙壁上，不爽的提醒道：你那手是真想废了，就你那手沾了水，要是明天还能拿起来比，我就跟你姓。白小雪不在意，没事的，过几天就好了，这期间扫地做饭都不成问题。你按住她准备伸进水里的手，你该不会是想把手弄坏了，然后赖上我吧？你把白小雪从灶台前扯开，白小雪无措地站在旁边。我真没事，要是我的手真拿不起笔了，也不怪你，我绝对不给你添麻烦。你站在这就是给我添麻烦，受了伤就得养伤，你这么大的人了，还要人教吗？一边去，你跟我说怎么弄，我来弄。白小雪试探地问。那你帮我洗菜，我来炒菜行吗？随你。几分钟能干完的，你愣是花了15分钟。很快饭菜做好了，你坐在椅子上，低头看着那道西红柿炒蛋，目光晃动。白小雪捧着鱼汤的碗就递过来了。冰养同学，先喝碗鱼汤养养胃吧。你接过来鱼汤，白小雪屏住
呼吸，留意着你的每一寸情绪。他小心问道：“味道怎么样？合你的口味吗？味道还不错，你也吃。别说我怠慢了英语课代表。不用了，我得回宿舍。”白小雪拿起书包，你也没挽留，在她站起来的时候才来了句：“你叫什么来着？”白小雪。她声音软软的却很清晰。白小雪。你默念了一遍，又说了句：“你把药拿走，别让我说第二遍。”白小雪只好拿了药，然后又听见你淡淡的声音：“门后有伞。”她小声说了谢谢，穿好鞋，轻轻带上门。公寓里恢复一片安静。你拾起筷子，一口一口吃着面前的西红柿炒蛋，浮躁的心莫名沉静下来。这时房间里突兀的响起电话声，是父亲的，你却任由电话声一遍一遍响着。白小雪走出公寓，撑开伞，没犹豫的一头扎进雨里，跑回学校宿舍。刚到4楼就被汪晴给拦住：“小雪，你怎么才回来啊？不过也庆幸你刚回来。那个孟蕊带着几个外校的女孩，气势汹汹的过来找你，把你的床铺都弄湿了。熄灯前他都没等到，骂骂咧咧又走了。”听到这话，白小雪紧绷的神经才稍稍松懈了一些。你今晚跟我睡吧。不用了，谢谢你。你被子全湿了怎么睡啊？没事的。白小雪挤出一丝笑容，隐藏着酸楚。这天闷热，我晚上不盖被子也不会着凉。你先回去吧，你早点休息，我回宿舍去了。白小雪摆了摆手，就朝宿舍走去，打开手机的手电筒，走到自己床铺，可能是晃到了下铺同学的眼睛。那人发出一声厌烦的啧，白小雪马上关了手电筒，摸黑走到自己的床铺，然后蹑手蹑脚地走到阳台，把湿漉漉的被子搭起来，关上阳台的门后，白小雪坐在只剩木板的床上，从口袋拿出带回来的药，在漆黑无边的雨夜里，药膏的外壳折射出一点点光亮，给红肿的手涂了一些药，剩下摸索着这涂在身上还疼的地方。第二天早上，你把包随手扔在桌面上，瞧了眼前方的空座位，爱学习人竟然比你来的还晚，然后靠在椅子上闭目养神。后面进来的几个女生窃窃私语：“白小雪怎么这么倒霉？昨晚孟蕊把她的床铺全弄湿了，睡都没法睡，今天又被人堵在墙角，这一天天的真够憋屈的。孟蕊为什么老针对她呀？我看的都有点不忍心了。孟蕊她喜欢江巡，可江巡总爱找白小雪聊数学题，你忽然挡在他们面前。刚才你们说白小雪被人堵墙角，一个女生脸红的结结巴巴：“是啊。”那在哪看见的？女孩看了眼孟蕊的空吻，才小声说：“你千万别跟白小雪走得太近，但凡跟她沾边的同学都被孟蕊警告过。”你不以为意的吃了声。巧了，我就喜欢玩危险的。她人被堵哪儿了？就是操场那边的跑道。我们走过来的时候，正看见白小雪被人带过去。边阳同学，中午要不要一起吃个饭？我请你吃校外那家最新的日料。我不跟你们这种背后嚼舌根子的人吃饭。说完不顾两人的神情，就往教室外跑去。此时，白小雪被推搡到了操场监控盲区的角落里。你就是白小雪是吧？昨天晚上居然敢放蕊姐鸽子！一个黄毛用力推她的肩膀，白小雪的后背重重撞在墙壁上。3人是社会上的小混混，进入清远是孟蕊的安排。黄毛上下打量白小雪，说话呀，哑巴了，又拍了拍她的脸。来的时候不是喊得挺带劲的，叫老师叫保安呢，现在怎么不敢喊了？白小雪身体瑟缩了下，下意识地伸手去挡。这里是学校，你们别过分。3人不屑一顾，哎呦喂，这才哪跟哪啊？要不要见识见识更过分的？3个人轮流推搡她。白小雪此时就像笼子里跑不掉的猎物，有个男人的动作逐渐下流。白小雪慌了，使劲推开他就想跑，头发瞬间被人抓住往后扯，后脑勺撞在了墙上，她只觉得骨头都要撞散了。臭丫头，还想跑？你当哥3个是吃素的呀？挣扎中，白小雪抓伤了对方的脸，那人吃痛的喊了声，拿起地上的砖头就要砸下来。白小雪本能蹲在地上，用手臂护住脑袋。啊，我的手！只见你不知何时出现，拧着黄毛的手，砖头直接掉落在地。另外2人见状，立即冲上来，你将人往前一扔，撞在2人身上。你丫的是谁？哥这冲什么英雄？没你的事，滚蛋！黄毛捂住手怒道。你捡起地上的砖头，淡淡的瞧了眼3人，怎么没我事了？我捡到东西了。然后单手抛砖，这是你的东西吧？告诉你爹，你丢的是金砖还是银砖，还是这块普通砖头？你比那些混混高上一大截。3人愣是没一个赶上的，逞英雄是吧？你给我等着！说完3人就跑了。你扔掉砖头，蛇身看着白小雪失了声，次次出洋相，次次不一样，这是在校内都能被人欺负。白小雪却抬起头，红着眼看向自己的手，好像肿得更严重了。你这么看着我干什么？老子再这么帅，也用不着看这么久吧？白小雪扶着墙缓缓站起，刚站稳就被你攥住手腕拉着往前比。边阳，你干什么？你要带我去哪？马上要上课了。边阳头也没去医务室。这时上课铃声响了起来，白小雪挣脱了你的手。不用了，我不去医务室，上课了，我们回去吧。你居高临下看着他，语气冷硬。还上课？我看你手废了之后拿什么考试？靠意念答题吗？白小雪拗不过你，语气微弱。就算去医务室，那也要先请假吧，要不然班主任会给记过的。你满脸戏谑，你还怪听他的话？那别人欺负你的时候，你怎么不给别人记过？白小雪苦涩充满眼底，低头一言不发。你不容抗拒地拽起他，朝医务室走去。这次他没有反抗。那3个人是孟蕊找来的吧？你侧身瞧着他，他这么针对你，是因为你抢了他的男朋友吗？白小雪抬起头，你说的是江巡吗？我一说你就知道，看来你还挺在意那个江什么的。你脸鼓鼓的接着说，那你怎么不去找那个他帮你，反而来找我？白小雪吸了吸鼻子，孟蕊是因为江巡才针对我，我要是去找江巡，他更不会放过我。你闻言吃了味，别说，某种程度上你还不算没脑子。走了2步，你又问，所以你还挺喜欢那个江什么巡的？白小雪低着头没说话，一只手摸进口袋里，失神的看着地面。你敲了敲他的脑袋，跟你说话呢，你很喜欢他是吧？白小雪茫然的看着你，喜欢什么？老子管你喜欢什么。你回头看了他一眼，面无表情的朝前走去。白小雪不明所以，快步追了上去。对不起，我刚才走神了，没听清，你能不能再说一遍啊？老子是狗啊，你让我再说一遍，我就得说。说完你走得更快。
白小雪跑着追上去。边阳同学，你是不是生气了？对不起，你别生气。你脚步陡然停下来，他的额头径直撞到你脊背上，他仰起头撞酸的鼻尖，眼圈泛起水汽。你是有爱道歉的怪癖吗？这也对不起，那也对不起，你对不起全世界是吧？白小雪抿了抿嘴，唇角声音轻轻的。我只是不想让你不开心，不想失去你这个朋友。闻言，你莫名其妙就消气了，语气都变缓了。真正的朋友，你就算骂他是狗，也不需要道歉，懂吗？说完又觉得不对劲。哎，等等，老子什么时候答应跟你做朋友？谁要跟你当朋友？你还挺会给自己安排身份。你扭过身，冷傲的就走。白小雪急着伸手拉着你。边阳同学，你昨天吃了我做的饭，还送我药膏，这些不都是朋友之间才会做的事情吗？而且你刚才还救了我，我以为我们这样就是朋友了呢。你低头看了眼被牵着的手，也没挣开。我纯粹喜欢见义勇为，不行吗？倒是你这个人也太随意了吧，帮了你就跟人当朋友，当你的朋友怎么那么廉价？老子才不稀罕。听到这话，白小雪垂下眸，缓缓松开了手。你看着他，语调依旧不耐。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去医务室，等着老子抱你去啊！白小雪应了一声，乖巧的跟在你身后，还没压住心底的疑惑。边阳，你为什么会来操场这边？你头也没回。散步不行啊。可当时马上就上课了，这边又很偏僻，你才刚来学校，是怎么找到这里的？你是10万个为什么吗？想说什么就问，别拐弯抹角的。我就是想问你，是不是特意过来帮我的？毕竟这里离教学楼很远的。不确定的语气让白小雪心存一丝期望。你没搭理他，一直到校医务室里，医生检查白小雪的手，得用药膏按摩15分钟。在医生用劲的时候，白小雪疼得轻轻吸气。你肩膀靠在墙上，对医生说：“医生，你轻点。”他这小手腕可经不起你使劲按。医生笑着点了点头，按摩完又看他脸红的不正常，手背碰了碰他的额头。小姑娘，你这是发烧了吧？这么烫怎么一声不吭的？从抽屉里拿出一根体温计，夹住量一下体温，我看看烧多少度啊？自己发烧了都不知道，真是蠢死了。你皱眉从医生手上接过体温计甩了甩。白小雪接过说了句谢谢，又用一次性杯子接了些温水给他。白小雪捧着温水，谢谢你，边阳，耽误你上课了，要不你先回去上课吧。你一手揣着兜，低头玩着手机，不耐烦的道。废话连篇。68度的他却只坚持开些退烧药。从医务室出来，白小雪说道：“这15块钱我一定早点还给你。”你敲了敲他的脑袋。你学习学的脑袋里都是泡泡吗？担心15块钱，不如担心你的手。关心什么时候退烧？白小雪摸了摸脑袋，又低头看自己的手。老是给你添麻烦。知道自己是个麻烦，那你昨天来找我，跟背着炸药包炸碉堡有什么区别？以后离老子远点就行。发烧的他脸色却有些苍白，小声说了句：“以后不会了，我不会再给你添麻烦了。”你咳了声，懒懒说道：“其实我这个人也不是那么怕麻烦，关键看这个麻烦能带给我什么甜头。”白小雪忽然想到了第一天在巷子里你说的话，嘴上光谢有什么用？不给别人点甜头，下次谁还会帮你？可昨天你都那样了，都被嫌弃的不行。他正准备问问，就见你低头正盯着他。他摸了摸自己的脸，怎么啦？刚才他拨开了厚重的刘海，娇俏的脸完整显露出来，阳光把白皙的脸颊晕了层淡粉色，看上去乖软的不行。你克制住想去捏捏的冲动，从他脸上移开视线。还能怎么？回去上课。一前一后同步着虚影，都显得格外和谐。教室门口你突然停下，从口袋里摸出一根烟，咬在唇边，眼神示意他先进去。他嗓音跟猫一样细：“学校不让抽烟，抓到会通报批评，甚至会被劝退。”你少管我，连自己都照顾不好，你还管上我了？报告。这节是班主任的课，看到白小雪迟到了，当堂批评起来。白小雪，你怎么又迟到？不过是小考了一次，年级低，又不是高考。你看你都膨胀成什么样了？你还想不想毕业了？座位上的刘耀杰满脸诧异，旋即对上孟蕊的眼神，他连忙小声解释：“蕊姐，我明明安排了人去收拾他的，不知道怎么回事他就……”孟蕊眼神阴沉，昨晚上破天荒的被白小雪放了鸽子，他胆子真是越来越大了。班主任越看越来气，明天就把你家长。话还没说完，报告。你吊儿郎当的站在白小雪旁边，嘴里还咬着烟。班主任到嘴边的话一下子止住。边阳同学，你怎么也迟到了？临时出了点事，就来晚了。老师有什么问题吗？班主任嘴角抽搐，尽力维持和善表情。边阳同学，学校规定学生不能抽烟，你违反纪律了，快把烟扔了吧。这样啊，那我下次注意。赶紧回座位吧，下次可不能再往学校带烟了。然后冷眼瞪了下白小雪。白小雪，你也回去吧。孟蕊狠狠地盯着他。那天他被放鸽子，咽不下这口气，就让刘耀杰找几个人叫上他。这一节课是讲上节课做的数学卷子，主任已经核对完分数发出去，一班的江巡和2班的孟蕊并列第一。白小雪看向黑板上面倒计时90天，也是这段黑暗日子的终止日期。可这90天哪有这么好过啊？下课后，刘耀杰就给混混打过去电话，问清楚情况。刘耀杰一下子就明白了，怎么回事？那群人怎么说的？孟蕊瞥他一眼，别告诉我，他们连个小女生都搞不定，说是被人救了。我看帮他的就是边阳。孟蕊眯了眯眼睛，他们到底什么关系？帮他2次。蕊姐你别生气，想这么多干嘛？
说不定是某人办事不力才找这么多借口。孟蕊后排的饭桶故意讽了句：“你什么意思啊？有本事你去搞，本来就是你不行。”饭桶对孟蕊殷勤地说：“今晚上我就安排人收拾他，要是这个边阳还出现，就连他一起收拾完事了。”孟蕊的脸色这才好了不少。那好，你去做吧，我今晚上有事就不去了，这次别再给我丢人了。中午放学，江巡来到白小雪座位旁边。白小雪，你现在有时间吗？我有道数学题找你谈论一下，可以吗？白小雪低下头躲开视线。江巡留意到她手上的红肿，你的手怎么了？很严重的样子，是不是伤到了？孟蕊从座位上冲出来，挽住他的手臂询问：“巡哥哥，你来看我了，怎么不跟我说啊？”江巡笑了，我不是来找你的，是来找白小雪问数学题的。孟蕊笑容瞬间消失，为什么要找白小雪？你找我讨论数学题也行啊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的数学卷子是怎么答的。江巡无奈的点了点他的鼻尖，下次卷子好好写，别总抄别人的。我哪抄了？要抄也是别人抄我的。他看了眼白小雪，眼神警告：“你说是吧，白小雪？你是不是抄我的？”白小雪脸色愈发的白，埋头默不吭声。江巡沉下脸来了，孟蕊，你别任性，白小雪的做题思路我很熟悉，别无理取闹了，去跟白小雪道歉。孟蕊的眼睛一下子就红了，巡哥哥，你怎么能这样说我啊？江巡无奈叹气，我没有说你的意思，今天是你的生日，你最大，别跟我一般计较了好不好？孟诗蕊不情愿嗯了一声，晚上两家人一起聚餐为我庆生，你得为我准备礼物，可不能忘了。我哪次忘了？江巡安慰着他，余光还一直看着白小雪。江巡见白小雪不搭理他，微微皱眉，白小雪，你怎么不说话？是不是我冒犯到你了？其实我就是想……话还没说完，你坐起身子。我说你有完没完？你家住敦煌吗？屁话这么多，嘴巴叭叭叭的跟个苍蝇似的，没看见老子在睡觉？江巡稍稍侧目，身上有烟味，不穿校服，不是好学生。已经放学了，同学，我就算说话也不违反规定。吵到我睡觉就是违反规定了，怎么着？不服？不服憋着。孟蕊快气死了，边阳你太嚣张了，你知道巡哥哥是什么人吗？看你不就知道他是什么人了吗？让我想想，一丘之貉，狼狈为奸。刚要发作的孟蕊被江巡按住，算了，别跟这种人一般见识。说完看向白小雪，白小雪，我很欣赏你做题思路和技巧，有机会希望能学习一下。江巡离开后，孟蕊也就不装了，带着小弟堵在白小雪的座位前，你明知道我抄了那份，就不能改思路？白小雪，你是不是故意让我难堪的？白小雪不吭声，手不着痕迹地摸进抽屉，你没看错的话，好像是根录音笔。原来软骨头也带刺啊！是你抄我的题，就算要改，也是你改吧。你还敢顶嘴？孟蕊气得抄起他桌子上的书就准备砸向他。你踢了脚白小雪的椅子，去给我接杯水。孟蕊咬牙，你给我站住！谁让你走了？老子让的。你活动了下手腕，从座位上站起身。怎么着？从前我不打女人，不过看你这张脸，我觉得可以破个例。边阳，这里是学校，你敢打我你就死定了。走之前拉3个垫背的，为民除害也不错，让我看看先打哪一个比较好。刘耀杰低语，要不算了，反正晚上能去白小雪打工的奶茶店，等到时候10个打1个，不信他还能这么赚。孟蕊心想也是憋屈，撂下狠话，你别得意太久。然后3人灰溜溜的走了。白小雪接完水回来，递给你，你扔给他一张饭卡，帮我带份饭，谢了。白小雪到了餐厅，就按照昨晚打了2荤1素，而自己只买了个馒头，装到袋子里。随后不知道被谁撞了一下，那人的饭菜一股脑全倒在了他的衣服上。你长没长眼睛啊？故意往我餐盘上撞，诚心的吧？说话的女生是孟蕊的好友，一般的刘云。白小雪身上全是菜汤，周围的人远离的动作，嫌弃的眼神像是刀子扎进她的心里。她努力把眼泪忍了回去，埋头往餐厅外走。刘莹莹挡住她，喂，你把我的饭菜撞倒了，赔我新的。白小雪抬起头和她对视，是你把饭菜弄到我身上的，你该对我道歉。刘莹莹轻蔑的喝了声，我弄你身上的，你有证据吗？我还说是你故意撞翻我的饭菜，反正今天你不赔我的饭菜就别想走，大不了让老师过来。那就叫老师来好了，这里都有监控，你是不是故意的？监控看得一清二楚。刘莹莹愣了一下，没想到她居然有硬气的时候。小雪，你没事吧？正在吃饭的汪晴听到动静，赶紧从人群挤了进来，一脸担忧的看着她。她扭头看向刘莹莹，肯定是你故意的，谁不知道你跟孟蕊玩得好，你就是故意针对小雪的。汪晴，我劝你别多管闲事，我记得你妈是在食堂打饭吧？你要想清楚。白小雪拉了拉汪晴的手，晴晴，跟你没关系，这里有监控，我去调监控就行了。白小雪，如果监控上面显示是你故意的，你必须向我道歉。刘莹莹哼了声，一点都不带怕。刚要开口，有道懒散的声音从人群里穿过来，道歉怎么够？你的气场让看热闹的人不自觉地让出一条道。我说同学，他都把你的饭菜故意撞翻了，你就这点要求了？刘莹莹还以为你是站在自己这边的，脸红的问，那你说该怎么办？至少要泼回去吧。你夺过白小雪手上的餐盒，在刘莹莹的尖叫声中把3盒菜从她头顶浇了下去。刘莹莹躲都躲不开，弄得一身狼狈和难堪。你拽起惊讶中的白小雪就往餐厅外走，远离餐厅后，你松开了她的手。你这次还挺硬气，知道反抗了，有进步。要是刘莹莹告老师的话，你就把责任推到我身上，就说是我让你泼的。你瞧了她一眼，我像是这么不扛事的人吗？一人做事一人当。你不是怕麻烦吗？我是不想给你添麻烦。这话把你噎住了。我其实也不是那么怕麻烦，而且你是为了给我打饭才被人欺负，我也得负上半个责任吧。白小雪低头看了看自己衣服说，那我先回宿舍换衣服。我怎么记得这破学校没有单独洗澡的地方？我回宿舍接盆水擦一擦就好了，反正这会儿宿舍应该没人。去我那洗吧，怎么着都是因为我，
正好公寓离学校不远，放心吧，我这人品你还不清楚吗？莫名的他想起昨晚上的事，脸红的厉害。我知道的。白小雪回宿舍取了换洗衣服，到了公寓，你跟白小雪说道，反正你知道卫生间在哪，随意。白小雪这才小心翼翼进卫生间。她进去后，你坐在沙发上，听到细微的关门声，竟然不锁门。小姑娘涉世不深，对你不设防，你忍不住侧身瞧了眼，磨砂玻璃门隐约映照着女孩纤瘦的身形。你收回视线，躺在沙发，扫了眼下半身。20分钟后，白小雪洗完澡站在你面前，白皙的脸蛋，嫩白纤细的小腿，你视线落在她身上挪不开半分，看得白小雪有点不自在。冰阳，你迅速扯过一个抱枕遮盖在腿上，淡定地说了句，怎么了？我洗完澡了。她从兜里拿出饭卡，这是你的饭卡，刚才忘记还给你了。你没接，你怎么不接啊？我是在想找一个能打扫卫生的人，似乎也挺不错。白小雪闻言，眸中满是喜色。这么说，你答应了？你这么兴奋干什么？我话还没说完，我罩着你，得有甜头。你帮我做家务，这算是公平交易，自己好好琢磨，怎么才能让我高兴。他想不出来，于是悄悄背过身，在手机上点来点去。时间1分1秒过去，你不耐烦，你想好没？白小雪连忙把手机揣回去，声音小小的，没搜好，不是，还没想好。感情你刚才在百度呢？你气笑了，把手朝他摊开，让我瞧瞧你搜的什么，拿来啊！随后白小雪把手机递给你，接过手机后，你低头看着他没来得及关闭的搜索页面。怎么能让一个男生开心？高居榜首的有3个，第一个为他做一些小事情，第二送礼物和惊喜，最后一条送香吻，最好是火热滚烫的。你指尖在这条上停顿，神情玩味，看向女孩。我说第3条你会不会？上面人给的建议你多少学习一下。白小雪的脸蛋红得厉害，网上的东西又不可信，你该不会没谈过恋爱吧？学校不让早恋，你就没暗恋过谁？那个江什么寻不是跟你走得挺近吗？长得也凑合，你就对他没点意思？我跟他不熟。那你跟谁说？我说的是异性。白小雪仔细想了想，她望着你，你算吗？你是说我是你唯一交往的异性？白小雪赶忙解释，我的意思是，你是唯一肯跟我做朋友的异性。你换了个姿势躺着，这么说来，你还真没经验了。小姑娘攥紧衣角，沉默了几秒后小声，我可以学，我学习能力挺强的。你面不改色咳了一声，这跟学习可不一样，接吻这种事需要基础，天赋高的人都可能摸不透，更别提你这种小白了。白小雪虚心请教，那你是不是很有经验了？你清了清嗓子，一本正经地说，当然了，理论来源于生活，生活来源于实践，要不然我怎么会理解得这么透彻？说完又自然岔开话题，所以你要跟我学习的地方还很多，当然理论是永远赶不上实践的，我永远都是你师傅。你低头看他的手机，没能察觉一股沐浴露香气袭来，一枚清浅且不带任何情绪的吻落在你的脸颊上。很快白小雪就直起身退开，距离你1米远的位置，跟个小猫似的站着。你愣坐在沙发上，心跳加速的按了按抱枕，舔了舔嘴唇，恶狠狠道，白小雪你这是怎么个意思？白小雪吓得往后退好几步，不是你说理论来源于实践吗？你把腿上的抱枕扔地上，站起身就握住了他的手腕，把人一把扯过来扔在沙发上。你双手撑着沙发，俯身靠近白小雪，你知道你刚才那行为是对一个男生来说是多大的挑衅吗？他快要被吓哭了。对不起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，真是撩人不自知。你恶狠狠道，你倒是给老子说说，你错哪了？白小雪眼眶红红的，错在不该没经过你的允许就亲你，错在不该信网上的话，还有呢？白小雪迷茫，你越发烦躁，吓得白小雪从沙发上一个机灵的站起来，不敢吱声。白小雪，你第一次来我家找我说的什么？你还记得吗？你给老子重复一遍。白小雪的肩抖了抖，可以擦地、洗衣服、做饭，什么脏活累活我都会做。继续说，可以满足你的。成年后归你，高考完结束后也绝不纠缠你。你盯着他看，归我这2字，你解释解释是什么意思？说话。你抬起白小雪的下颌，当时不是挺直白的吗？现在让你重复一遍，你就做不到了。白小雪觉得心口忽然被插了一剑，归你就是我可以帮你解决任何需求，什么都能做。你微微用力捏着他下巴，然后慢慢俯身。行啊，刚才没品出什么味道，要不然咱们再试试接吻。白小雪惊恐地推开了你，畏惧的后缩退到角落里，眼里泪花吧嗒吧嗒的往下掉。就这点出息，还口口声声说什么都能做，稍微吓你一下就哭成这样，也不知道你刚才哪来的勇气亲我。你坐在沙发上，拿着纸巾盒扔到他脚边，别哭了，老子又不是故意欺负你，给你个教训而已，让你知道什么叫人心险恶。白小雪警惕抬眼看你，对上你的眼神又迅速低头，她抽噎了2下不吱声。你缓缓开口，女孩子最重要的就是保护好自己，要是刚才我真欺负你了，你该怎么办？白小雪低头被你吓惨了，嘴唇轻颤着说不出来话。你站起身刚走过去，小姑娘就怕得往后撤，你无奈抽出2张纸巾，把她脸上的泪珠给擦掉。别随便对一个男生开出那种条件，更不能随便亲别人，知不知道？除了我，你没对别的男生做出这种事情吧？我问你话呢，亲过别人没？白小雪马上晃晃脑袋，这是第一次，还差点被吓死，以后她都不会了。你可不知道她心里怎么想的。微不可察的松了口气，仍旧面无表情。算你识相，别再哭了，我又没真欺负你。边阳，白小雪揉了揉红红的眼睛，一字一顿，你是个好人，跟别的男生和女生都不一样。你笑得痞里痞气。谁要你给我发好人卡？白小雪很坚持。可你就是好人啊，是我见过的排在前10的好人。那你是没见过我坏的一面，要不然我就是你心里的坏人排行榜第1。白小雪脸上认真。不会，刚才你没欺负我，你就是好人。虽然你刚才吓唬我，但我觉得我昨天找上你不是什么错误的选择，我赌对了。那可不一定，以后的事谁说得准？你笑得恶劣，你妹的，刚才是真想来着。走吧，衣服扔洗衣机里得了，反正你晚自习结束还要回来做饭。白小雪没拒绝你的好意，但是背着你把内衣拿出塞进口袋，你看她那鬼鬼祟祟的样子，
实在好笑，没戳穿。从公寓出来，距离上课还得有半个小时。你把人带进一家餐厅，点了几个菜。白小雪啃着自己的馒头，从兜里拿出来一包咸菜。你胸口有股说不出来的闷，你也没劝他，随口问了句：“你是不是还有个兼职？”他点了点头。晚自习后在奶茶店兼职1个小时，不过你放心，不会耽误给你做晚饭的。你听在心里，用筷子夹了口红烧鱼放嘴里。这都什么玩意？难吃死了！要不你吃了吧？这里是学校附近最好的餐厅，味道应该不会差才对。他摇了摇头，我吃馒头就好。不吃，那我就让人收了。反正这些收了的饭菜，最后的下场是垃圾桶。你慢吞吞的起身，白小雪马上舍不得的开口：“那我们打包吧。”你瞧他一眼，你晚上要罢工，然后给老子吃这些剩菜剩饭吗？白小雪马上摇头，求生欲很强。只是这样扔了，太浪费了。你递给他一双筷子，那你吃不就不浪费了吗？全当帮我省钱。白小雪犹豫着没接，但满桌子的饭菜让他没出息的咽了口唾沫。你直接筷子塞进他手里，吃啊，老子让你吃你就吃，磨磨蹭蹭，小心我不照你。白小雪马上把筷子握好，然后夹了口糖醋鱼，眼睛瞬间亮起来了。你漫不经心的把玩着打火机，好笑的问：“好吃吗？”白小雪满足的表情跟个小仓鼠似的，用力点头，好吃。然后用公筷夹了水晶肴肉，小心翼翼的放在你的盘子里。你的胃不好，下午的课又多，不能不吃东西，尝尝这个，很好吃的。你瞧了眼那肉，显然没多大兴趣。能多好吃？白小雪想了想，瘦肉香酥，肥肉不腻。说着，她用公筷把肥肉精心的提取。你只吃瘦肉，不会腻的。你把肉尝试性的放在嘴里，瞬间皱眉，难吃死了。看着白小雪吃得津津有味，满脸幸福，你下意识的咀嚼起来。怎么样？她小心翼翼地问你，眼睛很亮。凑凑合合。你勉为其难嗯了声，用筷子指了指那个糖醋鱼。那个有刺。白小雪马上明白，用公筷先夹了一块鱼肉放在盘子里，一点点的把刺挑出去，然后沾了些糖醋汁，堆放在你面前。这下没刺了，你尝尝。你把鱼肉皱着眉吞下，味道一般。接下来你只吃白小雪精挑细选过的菜，中间问了句：“你打工那家店叫什么名字？”蜜雪之城。说完，她不解地看向你。你问这个干什么？你表情有些不大自在。想买奶茶不行啊？白小雪眼睛黑亮，他们家的奶茶性价比是很高，不过你不用买。那一家的老板很好，每次我兼职结束，老板都会送我一些当天的剩料，我可以给你带一杯。你啧了一声，你还挺会为居家过日子。白小雪抿唇笑起来。那你喜欢喝什么口味的？我什么样的都会做。你不怎么喜欢喝那种甜蜜蜜的液体。指尖转着打火机，来了句：“你看着弄。”看着埋头努力吃菜的白小雪，你倒了杯温水，推到她手边：“你慢点吃，没人跟你抢。”她腮帮子鼓鼓的，我怕吃不完就浪费了。那你要是把自己吃撑了，再住进医院，那岂不是更浪费医疗资源？你没忍住调侃了句：“她那肚子圆圆的，还特么怪可爱。”白小雪恋恋不舍地看着饭菜，然后眼里满是感激。谢谢你请我吃饭，我以后赚钱了也请你吃大餐。你双臂抱胸，少自恋，我纯粹是怕浪费粮食遭天谴。说起来，你还算帮我忙了，勉强给你个奖励。说吧，你想要什么？白小雪摸着口袋里的手机，她不想要什么奖励，就想要你的微信或者电话。还没想好怎么开口，一个高挑漂亮的女孩子拿着手机，腼腆地走到你跟前：“小哥哥，能加你个微信吗？交个朋友好不好？”你头也没抬，表情高冷。不好意思，我不玩微信。女孩有些愣，那手机号，留手机号也行。不好意思，我没手机。你依旧高冷，然后抬手叫了声服务员，拿出手机结账。那女孩满脸尴尬的走了。白小雪偷偷瞧她的表情，那女孩心里肯定挺不是滋味。走出餐厅，你侧目瞥她，想好要什么了吗？甭跟我客气，我对小弟一般都很照顾，我可不想传出去说我小气。可我真没什么想要的。你能帮她，她就已经很感激了。你也不勉强，手插在口袋里往前走。白小雪就跟个小尾巴一样跟在你后面。别说，还真像你小弟。刚回到座位，汪晴就生气的跟他说：“那个刘莹莹跟她班主任恶人先告状，咱们班主任更气人，什么也没问，就让你回来后去办公室找他。要不我跟你一起去吧？”那个刘莹莹休想往你身上泼脏水。我自己去就行。白小雪不奇怪，又不是第一次了。她起身往后门走，给我老实待着，班主任那边我去解决。你挡住她，把杯子顺手丢给她。水凉了，去给我接杯热水。白小雪见你朝外走，急着追了2步，你瞪她一眼，再走一步，你试试。明知道是故意吓唬她的，白小雪还是有点怕，老实接完水，把杯子放在你桌子上。汪晴眼睛打转，你俩啥时候这么熟了？中午他帮你教训刘莹莹，现在又替你去办公室，你还帮他接水，你俩先前认识？先前不认识。白小雪把课本和卷子都翻出来顿了顿，不过现在认识了。汪晴自个琢磨，我看他挺不好惹，不过心肠不像坏的，他是个好人。白小雪点头，又有点担心，万一刘莹莹颠倒黑白胡说八道怎么办？你的脾气又不好，要是不好好解释怎么办？外边的蝉鸣声声不息，课上白小雪心思飘忽不定，一直到下课，老师刚走，她就从教室跑到办公室，那边你正从里面吊儿郎当的出来，瞧她气喘吁吁的样子，弹了弹她脑门上，让你老实待着，偏偏不听话，叛逆期是吧？连老大的话都不听。自从收编她之后，你自动把她放在了小弟的位置。白小雪担心又紧张。边阳，班主任有没有为难你？他有没有说什么难听的？你还没回答，刘莹莹眼圈通红走了出来，看见白小雪就气急败坏的冷哼：“白小雪，咱们没完！”你侧过身往瞧她一眼，刘莹莹吓得转身就往教室跑。走吧，还愣着干什么？搁这当门神？白小雪惊奇的看看你，又迟疑的看看办公室，班主任就没说什么吗？你漫不经心的往教室走。那女人欺负你，我天降正义，她能说什么？白小雪是有点不大相信。这事就这么先过去，不用写检讨，不用通报批评吗？边阳眉梢一挑，你是有受虐妄想症。看到你回来后，汪晴都有些不可思议。小雪，你说转校生是怎么做到的？那个刘莹莹是一班的数学课代表，咱们班主任可喜欢她了，这次弄得这么难看，班主任居然都没向着她。白小雪也不大清楚，课间的时候，班主任带着刘莹莹走进教室，刘莹莹同学因为在餐厅。
听，故意把饭菜弄到白小雪同学身上，所以罚写了检讨书来念给白小雪同学听。刘莹莹咬着嘴唇，屈辱走上讲台，检讨纸捏得皱巴巴，根本念不出来。她想不明白为什么从前欺负白小雪就行，现在不仅不行，还得写检讨。孟蕊赶忙举手，脸色阴沉：“老师，这不对吧？”班主任挤出一丝勉强的微笑：“孟蕊同学，哪里不对？监控上拍得很清楚。”孟蕊淡淡开口：“刘莹莹有错，那白小雪就没错。刘莹莹身上也弄脏了呀，凭什么白小雪不念检讨？既然要罚，那白小雪也得受罚。”刘耀杰和饭桶跟着起哄：“就是啊，白小雪也得罚，她凭什么不检讨？让她上去念检讨。”你懒懒的站起身：“狗叫什么呢？我又没说不检讨。刘莹莹先泼的白小雪，所以她检讨。那么我泼她，我检讨有问题吗？”班主任孙敏见状打圆场：“边阳说的对，这次是刘莹莹先挑的头，所以写完检讨要当着班里的面读出来。边阳同学有过错，但不过分，只需要写检讨书就行。”孟蕊这次说不出来话，阴沉的眼神像藏了刀，看了眼白小雪，不甘心的收回眼神，走着瞧。刘莹莹的希望彻底没了，带着委屈和羞辱的念完检讨书，走到白小雪面前，侧过脸，声音小的听不见：“白小雪，对不起，我不该泼你。”你抢先白小雪一步，神情冷淡开口道：“你这声谁能听见？重新道歉。”刘莹莹眼圈通红，有点怕你，随后提了提声音：“对不起，白小雪，我不该泼你。”说完就哭着跑出了2班。班主任离开后，白小雪转身看向边阳：“你明明就被罚写检讨书了，怎么不跟我说实话呀？”你嗤笑：“你是我谁啊你？我干什么事还得向你汇报？把你的脑袋给我转过去，少用这种眼神看老子。”白小雪没转回去：“不是这个意思，那我来写检讨书。”用不着。你抽出一张纸，在上面写上检讨书3个大字。我这人就喜欢写检讨书，你少管老子。还有把你这脑袋瓜给我扭过去，烦不烦？汪晴把他拽回去，压抑着兴奋：“怎么办？我快被转学生给迷死了。刚才他跟孟蕊对峙的时候帅我一脸，孟蕊都快气死了。然后他拿出手机，打开学校论坛，你说边阳有女朋友吗？好多人都在论坛说要准备告白了，你跟他走得近，你知道吗？”白小雪闻言摇摇头，又点点头。汪晴看不懂啊，你这什么意思？他到底是有还是没有啊？白小雪余光看到你戴着耳机，他才小声说：“应该有。”而且应该是有很多。正在喝水的你，没忍住咳嗽了几声，差点被自己呛死。我看8、9不离10。汪晴也觉得他肯定是个海王，果然帅哥都是只可远观不可亵玩，实战经验很充足，等于女朋友很多。白小雪深以为然的点点头，同时心里更加羞愧，今后要保持距离才行，要不然他女朋友们生气了怎么办？此时办公室里没人，孟蕊坐在孙敏的椅子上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帮着白小雪跟我作对是吧？孙敏额头出了点薄汗，我没跟你作对，我只是……刘耀杰阴阳怪气的打断他，想嫁到我家的心思，还是趁早打消吧，我可不想要一个不懂事的后妈，整天给我添堵。耀杰，你可千万别跟你爸这么说呀！孙敏急了，刘家家底丰厚，他就差临门一脚嫁进去了。你帮白小雪就是跟我蕊姐，还有我过不去，就你还想嫁给我爸？你做梦去吧！孙敏急声说，我没帮白小雪啊，这事其实跟白小雪没多大关系，主要是边阳要求的。边阳要求的？孟蕊脸上的愠色不消，他到底是什么来头？他是校长亲自带来的，而且空降重点班，你应该更清楚吧？校长是他干爹。孟蕊不想打自己脸面，我当然知道了，也就是家里有点小钱而已。他从椅子上站起，准备去问个清楚，走之前冷瞥了眼孙敏，看清楚自己的身份。我讨厌白小雪，她好过我就不好过，明白了吗？孟蕊走后，孙敏拽住刘耀杰，耀杰啊，你可千万别在你爸爸面前胡说，阿姨这么疼你，可不能污蔑阿姨啊！刘耀杰撇开他的手，那看你表现了，反正我爸说后妈得经过我这一关，你目前不合格。说完，刘耀杰就耀武扬威的走了。孙敏收起脸上的堆笑，揉了揉脸，哼了一声。等她嫁进去生了儿子，哪还有这个混球的位置？孟蕊去找校长，秘书告诉他校长出差在飞机上，然后又冷着脸往班级走。这堂是自习课，英语老师提前站了，让课代表白小雪在黑板上抄写题目。白小雪身高不够，只能站在凳子上。你拖着下颌，抬头瞧她手腕和腰都细，还是得多吃点饭，不能让别人以为她这个做老大的科带小弟。孟蕊本就心情不好，回来就看到满黑板都是白小雪的字，更烦了，把卷子揉成一团，想也没想砸向白小雪。白小雪被猝不及防的砸到脑袋，身体在凳子上晃了晃，差点栽下来。孟蕊高傲的表情没有丝毫的负罪感，为你挡住我看题了，去那边写去。下一秒，一本书砸到了孟蕊的脑袋上，孟蕊尖叫了一声，猛地拍桌子站起来。谁干的？你懒懒散散的声音传来。你老子我干的，怎么着不服？此时孟蕊满脸愤怒，边阳你有病吧？砸我你特么疯了？你语气淡淡，不好意思，这时候看到犯贱的人就忍不住，要不然你去外边待着。英语老师听到动静，从外边进来，怎么个事？让你们写个题也能给我搞出幺蛾子来？汪晴举手，老师，是孟蕊先拿东西砸白小雪，边阳才拿东西砸孟蕊的。孟蕊阴恻恻的看了眼汪晴，汪晴马上低下头。英语老师李清河蝉联30年优秀教师，学生桃李满天下，校长都要进3分，他不怒自威。孟蕊、边阳，你们2个给我出来，其他人给我好好写。李清河走到楼梯口，高3的每一秒都很珍贵，你们自己不学习，干嘛影响其他人？孟蕊很委屈，老师，分明是边阳欺负我呀，我要边阳给我道歉，要不然就把他家长叫过来给我赔不是。李清河开口道，这件事首先错的就是你，要道歉也是你先跟白小雪道歉。至于边阳，知道你目标是出国，李清河对你也没指望，欺负女同学是不对，但顶多算是处理不当。边阳下次要报告老师，这次你也应该向孟蕊道歉。报告老师，白小雪就能砸回去了吗？你笑容意味不明。李清河皱眉，当然不行，打人都不对，如果每个人遇到点问题就动手，那还要规矩，邀老师做什么？你笑了下。那要是对方不道歉呢？
孟蕊，你去给白小雪道歉，等你道完歉，我再让边阳给你道歉，这事就算完了。孟蕊马上就掉眼泪，我都受伤了，白小雪一点事都没有，凭什么让我道歉？从小到大，我爸妈都没打过我，边阳敢打我，我要告诉校长，要告诉我爸妈，这事没完。你冷冷瞥他一眼，你他妈再吵吵，信不信老子用石头堵上你的嘴？老师，你看他。孟蕊用尖锐的指尖指针，今天边阳和他家长不给我道歉，我就让校长开除他，这种烂人不能留在清远。你眼神发冷，把孟蕊手用力往下一弯，孟蕊当即发出杀猪般的尖叫，边阳，快松手啊，不许对同学动手。李清河一瞬间也吓了一跳，你嫌恶的丢开他的，用口袋里的纸巾擦了又擦。孟蕊的哭声引来隔壁班的江雪，他看孟蕊泣不成声的样子，皱眉，李老师，这是怎么了？不等李清河开口了，孟蕊就委屈道，寻哥哥，边阳欺负我，他用书砸我的头，你看我的额头都肿了，他差点把我的手掰断了。江寻犀利的眼神盯着你，蕊蕊是女孩子，你欺负女孩子算什么本事？你懒洋洋道，脑袋舍不得用，可以留着当遗产。仔细看看，我欺负的是人吗？江寻沉着脸，在清远就要遵守学校的规定，这次动手足以证明你不是个好学生，品行不端足够开除了你。闻言你轻笑一声，人呢都是一个样，认不清自身的问题，还偏偏会长着一张说教的嘴。谁给你的勇气定义我？你又拿什么定义的我？你这狗嘴，还是你那猪脑子？江寻被讽得面红耳赤，他看向李清河，李老师，咱们一起去校长那里做个见证，我们清远不需要这样品行不端的学生。李清河头都大了，好好学个英语怎么就那么难？江寻，这事其实不是你想的那样。孟蕊赶紧打断，寻哥哥，我头好疼啊，是不是落下什么后遗症了？汪晴靠着窗户听完，跑上讲台给白小雪复述了一遍。怎么办呢？小雪，市中心的医院就是孟蕊家的，万一他伪造个伤残证明，那边杨是不是要踩缝纫机？白小雪闻言，直接就跑出去到李清河面前。李老师，事情明明就不是孟蕊说的那样，凭什么开除边阳？他又没做错。是白小雪。江寻看他时，目光明显柔和了些。这事跟你没关系，你回二班去。怎么没关系？说完，看到孟蕊的眼神，白小雪身体下意识发抖，但没有退缩。是孟蕊先砸的我，边阳才砸他的。后来孟蕊又说了过分的话，边阳才还手的。白小雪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孟蕊拉了拉江寻的胳膊，寻哥哥，他撒谎根本就不是这样。一旁沉着脸的李清河开口，就是白小雪说的那样，要不是你打断我的话，我早就说出来了。江寻的脸色变了，孟蕊，你砸白小雪干什么？你怎么能对同学随便动手呢？江寻有些复杂的看了眼，又去看白小雪，嗓音温和不乏关切，白小雪，你没受伤吧？白小雪抿了下唇，我没事，我也不需要他的道歉，边阳也不需要跟你们道歉。江寻嘴唇动了动，李清河咳嗽两声做了总结，既然双方都有错，也都不想道歉，这件事就算了，你们回班上继续学习。然后转身看向二班探头的学生，题都写完了是吧？再加88套卷子，明天中午之前交上来，你给我等着，晚上有你好看的。撂下狠话后，孟蕊生气地走进班里，进门前你开口，你这次怎么不胆小了？不是最怕这个孟什么蕊的吗？白小雪和你对视，我还是挺怕的，可我不站出来，你要是被开除了怎么办？我不想你被开除。你完全靠近他，还算你有点良心，不过下次别插手了，只要老子不想走，天王老子也开除不了我。教室里的李清河说话了，白小雪边阳，你俩还在外边磨蹭什么？赶紧进教室。晚自习过后，白小雪站起身，又要去兼职了。父母离异后都有了新的孩子，生怕他要生活费，避之不及。卧病在床的奶奶，种菜种田的爷爷，他高中学费是全额奖学金，生活费就靠业余兼职。马上要高考了，上大学的学费还没存够，而且白小雪只想省钱给奶奶治病。你在教室外敷衍着电话，见白小雪出来，说了句再说吧，就挂断了。收拾完了，白小雪和你商量道，我先去奶茶店打工，然后再去菜市场买菜，回去做饭，可以吗？你拿出钱包，指尖夹出一张卡，递在他面前，随便刷。白小雪有些莫名，说了句不用。你以为他是客气？跟哥客气什么？拿去随便刷。白小雪唇角动了动，菜市场不能刷卡。你默默收回去，从钱包里抽出10几张红钞钞给他。那用现金总可以吧？白小雪弱弱地问了句，有50的吗？50就够了，菜市场的菜很便宜。你烦了，把钱都塞给他。白小雪赶紧还回去，然后抽出一张出来，这个就够了，剩下的找了再还给你。你想起那个什么梦要赌他，临时改了主意，一边说着，两人边往校门口走。白小雪，如果你先去菜市场买菜，再去打工也行吧？白小雪问道。可以是可以，但是为什么呀？你直接进行批评教育。我想先看到菜不行吗？早起的鸟儿有虫吃，那同样的道理，你早去菜市场买到的菜就更新鲜，怎么连这个都不懂？你不等他说话就开始点菜。我不吃有刺的鱼，你找个没刺的，再做一次鱼汤，其他随意发挥，我没忌口。你伸手把他的包拿过来。你去买菜，拎着不方便，正好我回公寓，顺便给你带回去。白小雪想了想，确实拎着不方便，那麻烦你了。麻烦这么多，不介意多这一个。两个人刚走到校门口，就遇到老婆婆问路。白小雪没在县里逛过，不怎么清楚，就拿出手机导航，耐心给人指路。夏天的风吹过她的头发，她伸手拨开一些，偏头发现你在看她，被抓包的你目光闪烁，然后淡定瞧她一眼。不知道地方就说不知道，还给人导航，你哪来的这么多好心？白小雪脸带笑容，从学校里出去的学生那么多，奶奶就唯独挑中了我，是因为她觉得我好亲近，好说话。你头一次听这种理论，你还挺会往自己脸上贴金。难道你那天找上我，也是觉得我好亲近，好说话？白小雪犹犹豫豫地点了下头。孟蕊欺负我的时候，你帮我解围，而且我奶奶说，锁骨上有痣的人一定都是好人。你闻言眉梢挑了下，你还偷看我？白小雪的脸蛋一红，没有，是你领口不小心露出来的。我露你就看。
你半眯着眼。白小雪，你不仅会给自己脸上贴金，还格外不见外呀！白小雪的脸红得快爆炸了，你双臂环胸靠近他，继续问道：还有别的原因吗？可别骗我。白小雪双手放在身前捏着，还有因为你长得也像好人，很面善。你闻言直起身摸了摸自己的脸，什么时候连面相都变了？在帝都上学的时候，别人老远看见你就撒丫子，你内心过于复杂，直接把自己给逗乐了。你也不怕看走眼，把自个赔进去？白小雪扬起小脸，可是事实证明我没看错，我奶奶也没有说错，你真的是个好人。少给老子发好人卡，买你的菜去。你翻了个白眼，弹了下他的额头。白小雪捂住脑袋哦了一声，转身的她又犹豫的折身回来，拿出手机试探性的问你：那个，你的电话号码是多少？想起中午吃饭，你跟那女生不耐烦的样子，她马上解释说：我怕菜市场有的菜卖完了，所以留个电话也方便联系。你问她要来手机，存进手机号，看到了她手机的微信，加个微信更方便吧？你要我电话干什么？白小雪一愣，你不是不用微信吗？中午吃饭的时候你自己说的。你蠢不蠢？当时的情况那是不想给才说不用的。那我能加你一个微信吗？不能。你拒绝。白小雪脑袋又耷拉下去，然后你唇角微微勾起。逗你玩的，做小弟的怎么能没大哥的微信？但是当大哥的要治你，这是规矩，懂了吗？懂了。你满意的还他手机，拿出自己的让他扫码。白小雪汇报道：已经加了。你低头时没憋住笑，轻咳两声。看见了，已经审核通过了。白小雪甜甜的笑了下。那我去买菜了。说完冲你摆摆手，出息。你笑道，戴上鸭舌帽，手插在口袋，转身朝第一次相遇的地方走去。巷子隐蔽性好，也没监控，是附近高中不良学生的聚集地。上次你也是在这看见被欺负的白小雪。饭桶带着人走进巷子，后边追过来一个男子。哥，奶茶店没有你要找的那个白小雪啊？是不是还在学校里面？不可能，她早就出来了，我亲眼看见的。你们几个再去附近找找，她可能从大陆走的。这臭丫头现在学精了。你依靠在墙上，拿着打火机把玩着。不用找了，老子搁这儿等你，有一会儿了。饭桶转身看去，隔着几米远，只能看见模糊的轮廓。等他走近，边阳是你。饭桶冷笑一声，极其嚣张。就算你不在这，我也要去找你。现在倒也省得找了。他身边的小弟问了嘴，他谁啊？甭管他是谁，今天你们给我往死揍就完事了。你低头玩着手机，看着白小雪发来的消息，不自觉地笑了起来。饭桶看你压根没搭理他，饭桶怒了，妈的，当我不存在是吧？你少给我装蒜，你再能打得过我们8个人。饭桶都想好了，待会让兄弟们先上，等把人打趴下，他再踩着你的脸教你做人。他得意洋洋地说着，先前放你一马，不过是因为在学校，现在可没人管你死活了。你指尖夹着烟，悠悠地说：你倒是提醒我了，出了校门可没人管那么多。饭桶皱眉，你在这里胡说八道什么？赶紧说出来，白小雪那个婊子在哪？要不然我……他话还没说完，你指尖燃着的烟头砸在了他的脸上。饭桶跳脚的骂道：边阳，你特么找死啊！你眼眸布满戾气。这话应该我问你，这么不怕死啊？什么话都敢说，可是活不长的。饭桶恼羞成怒，挥舞起拳头就冲上去，结果被你轻易拧住手腕，咯吱一声清脆的骨骼声，紧接着是饭桶更加惨烈的尖叫。饭桶扭曲着脸看着那群小混混，还愣着干什么？都给我上，给我往死里打！一声令下，7个人都冲了上来，身巷里面时不时传来拳肉撞击以及阵阵痛苦的哀嚎。一番打斗下来，原本的群殴变成了单方面虐打。昏暗的巷子里，原本气势汹汹的混混们，能跑的都爬起来跑了，跑不动的只能装死了。你站到饭桶面前，还打吗？饭桶惊恐的躺在地上，不打了。你用脚踩着他的手。刚才你骂谁来着？再给我重复一遍。饭桶深深咽了口唾沫，我错了，别打我。你脚下微微用力，老子让你重复一遍，听不懂吗？饭桶整个人都在发抖，硬着头皮重复说：白小雪那个婊。下一刻，你抓起他的头发，按着他的脸狠狠磕在地上。继续说呀。饭桶忍气吞声的求饶：边阳，我错了，大家同学一场，你就放过我吧，今天当做什么都没发生，你也别记仇行吗？你笑了笑，继续把他的脸又重重的磕在地上。老子让你重复，听不懂人话。我重复。饭桶鼻子疯狂喷血，白小雪是个还没说出，又被按在地上摩擦。饭桶受不了了，拼命挣扎。边阳，你个兔崽子，给我等着，早晚有一天我让你跪在我面前求饶。还有那个白小雪，你该不会是喜欢